好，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来关注这个叙利亚现在政变的状况。阿萨德搭机逃亡，本来一开始有一些传闻就说是不是已经罹难了呀？是不是有空难啊？是不是种种但现在的传闻是说，阿萨德可能已经到了莫斯科了。俄罗斯的外交部在12月8号的时候发布消息就讲说，现在这个阿萨德就是已经离开了叙利亚。那在叙利亚各方的代表，这个冲突各方代表谈判之后呢，已经放弃了总统职权，而且指示叙利亚政府要和平这个移交权力。那俄罗斯方面是没有参与谈判的那俄罗斯驻维也纳的国际组织代表呢，他提到了阿萨德现在已经是带着家人抵达了莫斯科。那莫斯科在困难的情况下是不会背叛朋友的。换句话说呢，现在等于是叙利亚要重新洗牌了。那当然有一些报道是讲说，这是结束了50年的铁血统治。叙利亚首都大马士革在反政府武装攻陷之后呢，总统官邸遭到了大规模的洗劫，然后民众涌入了总统府来抢夺总统还有他英国籍妻子的一些昂贵财物，包含了名牌包高级寝具那民众在豪华的宫殿里面翻箱倒柜搬运他们的昂贵个人物品。画面当中有看到不少人拿着这个路易威登的盒子Louis Vuitton 然后还有这种鼓鼓的袋子走过这个宫殿的电梯楼梯啦，不是电梯。然后我们看到这个叙利亚的央行行长还讲，还有一些人跑去央行里面抢钱呢。那所以他就呼吁里面的这些钱不属于任何人是属于叙利亚的钱所以呼吁这些盗贼就是不要再这样子趁乱抢劫。但是呢，我们看到了川拜好像对于这件事情看法是不同调了。那对于拜登来说，他是不是下台之前是不是有意又这样子促使了这件事情的发生，也引发外界的质疑就想说怎么这个时间点越是到了你快下台这世界越乱那他们讲说现在还有空袭大概75个这个 IS 的目标。他首次发表了实质的评论所以他们现在很担心这个伊斯兰国会借机死灰复燃，所以他们要维持叙利亚的稳定那还有美国的国防部官员提到了，他们现在会在叙利亚的东部来驻军。拜登就讲说呢，这个美国政府将会跟叙利亚各派就过渡的进程来进行接触。但是川普可不是这么想川普就想说，这不是我们的战争让他们自生自灭吧，就是说不关我们的事他说希望就是美国就是我们不要去插手这个叙利亚的事情。然后这个我们看看他说现在美国到底会不会去插手叙利亚还不明确，至少拜登会先有一些什么跟各方来接触啦。可是到了川普，恐怕他想说，我们跟他也不友好，我们干嘛去管他的事呢？阿萨德政府的确跟美国没有外交关系。那川普在发表跟叙利亚情势看法的时候，也没有提到美国会消灭伊斯兰国，支持一个盘踞在这个叙利亚东北部库德族领导的这个联盟，就是叙利亚民主军。而叙利亚他们民主军呢，有这个叙利亚许多石油丰富的地区，拥有大概1/4的领土。那另外来看一下这个美国的教授他提到了，他说美国现在来自于土耳其的压力因为土耳其将库德族视为恐怖威胁，而且希望美国人离开。川普未来有可能会选择站队土耳其，而不是库德族人所以现在看起来还有挺多的变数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分析图就是叙利亚的叛军好像是美国默许的吗？现在打了一个问号。但是土耳其支持那但是叙利亚政府的话，就是阿塞德他现在去到了这个莫斯科，是主要是俄罗斯这边支持，伊朗也是站在这一边。那这项中东的这个新的一个乱局也看出来这个美俄伊三方的一个角力那伊朗有提到，就说叙利亚的前途应该是由叙利亚人民来决定，俄方也是支持这个政治的解决方案。那另外这个叙利亚的武装反对派呢，他们讲说也想要跟俄罗斯来进行对话，虽然说俄罗斯原本支持的是阿塞德，但是他们现在也愿意跟俄罗斯来进行对话。路透讲到了，这个是一个中东重大的变局也就是代表着伊朗跟俄罗斯的影响力可能会消散嘛，因为他们原本支持的这个阿塞德现在等于是垮台了嘛。中东各国其实有一种不乐见的状况，因为他们讲说
如果接下来换成伊斯兰国来取代阿塞德的话，也未必是一个好事，因为他们比较激进一点。那叙利亚的内战看起来牵动各方啊，那当然美国是首当其冲哦，因为这个叙利亚是枢纽中的枢纽啊，连这个以色列这一次都感觉好像牵连其中哦。那他们说这是俄罗斯的西贡时刻，叙利亚现在地处在跟中东的交汇处哦，阿萨德垮台，中东势力将会重新洗牌，这个影响恐怕还远大于以哈战争呢。那我们就来关注一下，问问亮哥怎么看？这个反抗军哦，事实上也不是 IS， 现在传出来是 HTS 嘛。HTS 那个老大这个 Jolani， 他比 IS 还要激进。那我就不知道这么激进的力量进来之后，他怎么去整合其他的力量啊？我觉得现在美国也不知道怎么办了。而且我跟你讲啊，叙利亚有11%是基督徒哦。因为他在黎巴嫩旁边嘛，黎巴嫩有很多是基督徒哦，所以这么激进的伊斯兰的力量，如果真的控制了大马士革啊，他会不会有一些过当的行动啊？比如说宗教上的啊，现在都不知道。那可能他要形成政权之前，他会故作开民状啊，就跟那个阿富汗的塔利班一样，塔利班稳住政权之后，照样对妇女的那个歧视行动都照做啊。现在阿富汗的妇女现在也不能受教育啊。所以我跟你讲，这个局真的不好弄，因为背后还有 IS， 那有叙利亚北部的库德族啊，甚至还有新疆东突的力量啊，就各种组合啦啊。所以我觉得川普的想法是对的了，就这个地方这么复杂。你美军在那边干嘛啊？而且美军长期在那边偷油嘛，这大家都知道啊，对不对？他给他占领了几个油田，那有人说累计11年下来，大概已经拿走了1600亿美元了。因为他要自主啊，不然怎么办？所以我觉得这个局真的不好弄，而且俄罗斯他在这个哈巴这个东侧，就是接近东地中海那个港口啊，他也不会轻易放弃。就是我们讲那个塔尔土斯啊，塔尔土斯那个海军基地啊，俄罗斯已经经营很久了，而且黑海出来就是这里。我认为俄罗斯不会轻易放弃了，他只是现在军舰暂时离开港口啊，因为不知道你要干嘛啊。那我觉得他接下来一定也会跟 HTS 说，我们来谈一谈吧。所以其实最简便能够立即回来跟新的政府谈条件的，我认为还是俄罗斯啦，甚至包括伊朗，那这一局我觉得就是打了12天，突然之间就崩溃了，就是叙利亚的政府军那个崩溃之快啊，对，就有点类似阿富汗，好突然就是我根本就溃逃啊，根本就没有在打那有人说主要的原因是有人支持了无人机啦，那当然人家就怀疑到土耳其嘛，土耳其有无人机啊，然后打到南部接近大马士革的时候，也有看到以色列的战车，所以事实上土耳其跟以色列都是介入的，反而美国没有那么明显，所以我认为这个局接下来就要看他怎么控盘了，因为稍一不慎你就发现他比阿萨德还可怕，因为他本来就比阿萨德还要激进，对，所以我坦白讲，我认为到目前为止，你还不能够预言他会走到哪边去，还不知道，各种力量我认为都还在，所以难怪称为一个新的大变局哦。我们来问一下介老师，这个本来阿萨德下台西方国家应该很高兴的，可是几乎没有很高兴，而且也没什么庆祝的，因为这个你要再解释，我看那个 BBC 想要把它扯成说这个是14年来这个所谓的阿拉伯的之春运动的胜利，可实际上跟阿拉伯之春一点关系都没有，这是回教圣战机构的一次胜利，对，这是一个吉哈的一个圣战的胜利，而这个现在占领这个巴格达的这个就是说反抗军
HTS， 中文就有人翻译了沙姆解放组织。它过去跟 IS 跟基地组织都很有关系，只是他后来把他自己形塑成一个怎么样，跟这2个组织都好像没有关系的。它变成一种就他们自称他们叫什么温和的圣战组织，温和的圣战策略。那他为什么这么快呢？我认为因为他有地盘。他就说这个伊德这个在这个叙利亚北部西北部有一个省，这个省有400万人口这个省叫伊德利卜省 Idlib， 他从这里发迹，他在这边已经经营了大概有差不多7、8年的时间，所以他是有地盘的，所以他是有实力的。那所以他一个就是吹哭拉球就下来了。他的领袖事实上贾纳尼，这个美国到目前为止悬赏1000万要他的人头对不对？所以美国怎么高兴得起来，对不对？然后呢，美国、英国甚至联合国都宣布这个 HTS 认定它是什么国际恐怖组织所以我觉得这个真的那个阿萨德也有点不够意思你控制不住情绪你就把叙利亚的情势搞得更复杂嘛。你觉得我阿萨德头痛对不对？我交给你一个更让你头痛的出来，对不对？那投机的是谁呢？投机就是以色列跟土耳其在投机。对。可是真正要面对这个问题的是什么呢？那问题就是大国了。这个局势会很恐怖因为事实上，这个伊斯兰国过去还没有这么大的地盘没有拿到一个国家而且他在美国的这个强力的这个剿灭下，花了将近10年功夫才把他所谓的剿灭。可是这个就是一个伊斯兰国的一个新的变形。我看那个贾纳尼他在这个巴格达第一次站在他们这些军人面前里面，他讲了。这个是 IS 的胜利他讲是 IS 所以我觉得现在这个叙利亚情势是很复杂，那很可能而且因为他贾纳尼已经说了，他希望俄国的部队跟基地继续保留，所以这个情势没有那么简单所以看起来真正老狐狸还是川普他说这不干我的事好，来问赖老师。这个叙利亚的政权为什么垮台这么的快我觉得这个最主要还是美英欧洲国家对于叙利亚的制裁封锁产生的效果，因为他们把这个叙利亚的政府的财政都榨干了，而且也让他的经济非常糟。他的人均所得在2016年的时候就1500-600块美元，所以人民基本上是在贫穷线下过日子。那他靠谁来支撑？他只能够靠伊朗、俄罗斯他们来支撑。可是你想，伊朗也被美国制裁，尤其从川普上来了以后，撕毁了这个六方协议，那么又开始对伊朗重新在实施制裁的时候，伊朗的经济状况也越来越紧张。那伊朗的经济状况越来越紧张，你想他能够提供给这个叙利亚的也越来越有限。俄国打了快3年的战争了，俄国能够帮助这个叙利亚政府的也越来越有限，所以叙利亚的军队跟警察他们的士气非常的低，薪水不稳定，生活不稳定。那对于他们来讲的话，他们为何而战？为谁而战？而且呢，什叶派，也就是叙利亚的政府什叶派，占整个国家人口就是不到2%，不到2%。那你想，逊尼派有7%左右，那逊尼派7%，他们本身有一大半是 ISIS。或是其他的不同的反对派，那他们要把这个什叶派推翻，而什叶派的军警就靠着少数的人力，可是当他的心想都发不过来的时候，他当然不想抵抗嘛，所以这次会12天内整个阿萨德政府就垮台了。这个最主要就是军队跟警察没有抵抗，而俄罗斯跟伊朗也没有能力介入了，因为伊朗的民兵组织也没有能力再从伊拉克进入叙利亚作战，俄罗斯也没有能力再支援他们作战，所以我觉得在这个情形下，当然就垮了。垮了以后，我们就看周边国家他们干了什么事
第一个就是以色列，以色列就立刻趁火打劫，他就突破了这个戈兰高地的这个缓冲区，缓冲区还有派联合国的观察员部队在那边观察，维持缓冲区的这个不能够越过。结果以色列在第一时间就宣布说，叙利亚政府因为撕毁条约毁约，所以我们要那个进入缓冲区，掌控要道。我就觉得很奇怪，阿萨德垮台了，已经飞走了，他去哪里撕毁条约啊？这个就是什么欲加之罪啊，何患无辞？国际话术，一种话术。但是他们马上就占领了，占领一大片土地。我判断了，虽然那个内塔尼亚胡说，哎呀，我这个土地在几个礼拜会交出来，谁相信？坦克车都开进去，都开进去了嘛，国旗都挂起来了，而且不要忘了，以黎不是才签停战协议吗？到现在还在打。所以我个人认为这个战争你可以看着办。库德族也麻烦了，土耳其很有可能在ISIS 的默许下，对北部的库尔德族人可能会有更大的杀戮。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这地方。好了，这整个2024年真的可以说是中国大陆电动车的大丰收年这个消息让大家非常震惊，因为小米的这个电动车今年这个问世的时候，哇，造成了一番轰动。那当然，另一个消息是苹果放弃做电动车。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小米才刚杀入了电动车市场，才6个月的季度，它销量已经超越了丰田跟日产哇，这让这个日本的企业情何以堪那我们看到了。它其实在这个全球前10的这个排行榜当中，中国大陆的这些车企就占了5个席次那甚至小米的这个成绩还赢过了丰田超过了日产然后而比亚迪呢，则是紧追着特斯拉，所以哇，看起来今年真的是中国大陆电动车的一个翻身仗你就是等于说弯道超车，我不跟你走油电车，而是我走这个电动车现在交出了非常漂亮的成绩单了。那现在全球2024年2位数成长的这种电动车，就是中国大陆它一枝独秀，所以看起来明年2025年仍然是可以有这个预估双位数成长。那欧盟现在不是有一个这个关税要朝向这个中国大陆而来嘛？要跟美国一起打团体战要拉高关税。现在中国大陆的车商这个马上这个脑筋动非常快，他就干脆来做混插车就是等于说混合油跟这个电双混之后就没有这个关税问题啦，真的是脑筋动得非常快，找到了一个突破口。那另外中美之间这个太空战争也到了年末，今年中国大陆非常多这个航空上面的突破，可是美国的话，哇，这个准备载人重返月球的任务又要往后了。美国的阿提米斯登月计划又推迟了。 NASA 最近公布他们讲说接下来任务不会早于2026的4月那现在任务又要推迟，就变成2027年中了，等于说往后推了半年。但是他们讲说就算往后推半年，我们还是会赢大陆的现在自己给自己打气我们看到大陆的枢密院10号就讲说，现在呢其实因为马斯克不是找他的好朋友来接掌 NASA 吗？也就是说接下来可能会用这个新建的方式来参与到这个登月计划。他说可是现在新建的研发进度也是远远落后于原本的计划的。那 SpaceX 最快是在明年3月才会开始测试这个新建太空船，那登陆的这个月球登陆器相关的研发是还没有完成所以还言之过早。2大任务现在都延后了，是不是代表着现在美国重返月球的计划卡住了？那可是中国大陆是循序渐进现在要登陆月球的这个宇航员也都已经这个选出来了，所以可以感觉出来，不论是在太空领域或是汽车领域，好像这个东升西降的态势非常的显著那再来，北极也成了一个新的角力场。看到了挪威、英国跟美国，
三国的空军哦，他们在北极这边进行了这个寻找、定位、追踪目标的这些军事演习哦。那出动的是 F-35，就是第5代战机，他们叫做顶尖海盗。为什么叫自己海盗呢？顶尖海盗空中联合演习哦。所以除了有 F-35，还有 B-52轰炸机以及 U-2的这个侦察机这些机种。他们说他们瞄准是谁呢？就说现在接下来加拿大他们有一个北极外交政策颁布了，要加强在北极这边的军事跟外交部署哦，要跟美国加强联系，然后冲的是中国大陆跟俄罗斯哦，所以他们现在在这边要加强监控军备，还有在格陵兰、阿拉斯加这边开设领事馆，以及开设驻北极大使这样的职务哦。那中国大陆会觉得很莫名其妙，就说你这样是在抹黑我们中国吧？那美国的国防部官员就讲说，这个我们才刚颁布了北极战略哦，中俄的战机就到门口示威啦，所以他们说是你们来威胁我们的，我们才这么做的呀。是这样子吗？我们来问一下亮哥。这个小米它那个 SU7啊，它是跑车造型嘛，可是它最便宜的只有台币96万，实在是太便宜了。好心动。那它有另外还有108万的，那还有台币大概130万左右的，不管是哪一型呢，都太便宜了。所以因为它是第一次做这个电动车的领域，造型又好好看所以有人是说不要只看它6个月了，因为它有可能因为一上来要做品牌定位跟行销，然后要占市占率，所以就故意卖的比较便宜。这个就是等于是打长期的战略了，所以我认为要看1年才准了，就是它是不是真的比比亚迪厉害啊？因为像这样的车，这个是只在大陆卖的价格啊。那有人在说这个车如果弄到台湾啊，那大概他说死光了，就是一定要把它拉到150万以上，不然台湾真的是压力会非常大。把它这个当然就看出了中国大陆这个车子内卷的程度了啊。其实我最近也看到，大陆也有一些政府机构开始觉得内卷这样其实不一定好，因为这样企业赚的钱太少。所以我知道汽车是还没有了，光电那政府就已经开始大概要发挥一点影响力了啦，说你不要这样搞搞到大家都倒了怎么办呢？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内卷，不然不应该这么便宜啦。他还是赚了，那是对比出什么？对比出外国车以前赚多少？对，就是你明明就是你可以赚个20-30%就好，你要给人家赚50%啊。最明显就是苹果手机嘛，就是中国大陆开始也做了高阶的手机，然后才发现苹果你给他赚了多少钱。那我觉得坦白说，这个就是美国版的资本主义造成的啦。为什么这样的允许他这样定价？那美国他就认为，反正他厉害啊，有人要买啊，垄断市场就无所谓啊，就这样啊，所以那至于 NASA 已经确定要交给那个马斯克的好朋友去接了嘛，我认为未来马斯克大概包括那个 SpaceX， 还有广义的低空经济，就是星链等等那还有包括自动驾驶，他会全抓。看起来川普是就要让他去制定规则美国如果不让马斯克这样的一个外星人来介入那 NASA 要救恐怕没救了啦，它就是一个官僚体系嘛，那竞争的力量越来越弱嘛，那你合作的对象，比如说像波音到现在还吊在空中对，不是吗？所以这个坦白说，我觉得种种的指标都意味着这个机构已经有够烂了，所以马斯克大概会进来，不是他进来了，他的朋友要进去就要砍了这个，因为我们前天也看到那个陆军部长也任命了嘛，对，那也是一个跟军队一点关系都没有的人所以川普这种用体制外的人进来，把美国官僚系统做一定的敲打我们拭目以待吧。好，来请教赖老师。
我个人是认为这样的哈，因为我们估计这个电动车中国大陆还会领先好多年，因为欧洲目前来讲，他们的电动车的发展速度，遇到了瓶颈，发展的慢，对，电瓶这个部分他们一直没办法突破，那就不用讲其他的他们的优势没有电瓶的供应，我觉得都不用说了，而且呢，不要忘了电瓶供应以后，它就跟我们一般的这个石油燃车就不一样了。我们石油燃车的电力供应是很少的，所以我们本身的所有的智能化都很难做到。我们了不起，像我们开这种汽油燃车的话，你了不起的就是一个小面板，然后很简单的，因为它用电量不大，而且你也知道说，当它停掉以后，它的用电就更少了，因为它电池很少。那现在电动车是整片都是电池，在车子的底盘整片都是电池，而且它是分离的。所以它每个功能全部的以后，它的整个电脑系统、互联网的系统是整个衔接，所以它能够做的事情很多。在这个部分里面，甚至包括这个电动车的晶片这个部分，欧洲都落后，美国就是特斯拉比它强。那我个人认为，他们要追上来，可能还要一段时间。那中国大陆目前来讲是高中低全抓，它全吃。那你想，对于日本、韩国这种走中低的，那压力有多大？那对于欧洲的走中价位的、中高的有多大？对高端的那压力也很大。对，所以它对于高中低全抓的情形下，那当它的企业再加上内部的内卷、合并并购，我们看起来可能这2年大陆的内部的并购就开始发生了。那这样的一个发展的时候，大陆的汽车工业的会成为一种很庞大的汽车工业，它的研发的能量就更大了，它的本身的竞争力又会更大。有关于太空的发展，我觉得美国目前来讲，我觉得马斯克讲的没有错，大陆的太空服都已经设计出来了。而马斯克说，美国太空总署，我们的太空服在哪里？没有太空服，没有登月车，对，就月球车也没有，登月器也没有。还有太空人要在月球待几天，一般估计要待1、2天到3天，那他住哪里？月球是很低温、很高温的，那你怎么去保护它的安全的问题？这些全部都没有的情形下，你说你的太空更重要的地方就在于它的发动机。过去美国的登月没有很大的问题，之后我讲是之后，是因为它的发动机是用俄罗斯的。现在美俄的关系那么交恶的话，它的大的这个火箭没有俄罗斯的发动机，它怎么上去？所以我个人觉得美国在这个部分里面，它要跟中国大陆来 PK 它都是目前来讲都是吹牛，所以往后延，往后延，往后延，什么东西都往后延。那各位观众朋友，你想想看，大陆是规定，大陆制定就是2030年要走到这一步。美国从2025、26、27，那现在延到27，再来28、29，接着30了。而且他还说，怎么可以我们的登月就要到月球的背面？因为大陆已经在那边放下他的东西了。对。所以如果以先占原则来讲，以我们在地球上的先占原则来说的话，大陆所放的东西，那个地盘就是他的。那当然现在还没有这个太空法嘛，没有真正的严格定义的太空法。可是当大陆建立起它的这个地方的时候，那块地方你别人就不能够再进来了。我觉得在这个真的是一场较量，尤其是越南。越南如果确定它含有非常珍贵的稀土，而那些稀土是非常的高单价的，那这个有多好的一件事情呢？好，来请教谢老师。这个美国的太空计划，其实它这个以前有一个阿波罗计划，它登月成功以后那1973年就收场，美国就不再登月了，就其他的太空计划。可是川普上台以后，他第一任里面他对登月很有兴趣，所以他2017年他就推出来一个叫阿提米斯计划。对，这个计划很有雄心，预算一共250亿美元。它有阿提米斯1号、2号、3号、4号、5号，要发射5次这个火箭第1号事实上，阿提米斯1号事实上，2022年11月6号已经发射了，基本上算成功。可是呢，2号就没有推出来。2号本来是要定在2025年9月，现在不晓得。2号其实它是什么样？它只是载人做飞行。
他还没有要登月，登月要等阿提米斯3号，那现在这个就停在1号，可是当时最早有人说2023就要登月啊，现在变成2025，现在又变成2027了，对，已经整个计划就是在那边拖。那所以川普上来大概会重新开始加力，他已经任命了 NASA 新的一个处长叫艾萨克曼，这家伙又是一个商人出身，而且他跟马斯克是 buddy， 两个一起搞的，所以呢外界就怀疑说，哇，这两个都是生意伙伴，拿着250亿人民纳税钱会被自我分啊。不过川普是非常重视这个计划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前大使谢文吉，在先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国际事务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尹锡悦真的是惨了哟，因为现在韩国的执政党宣布呢，要停止尹锡悦所有的政务呢。那所以说，他虽然现在目前没有被弹劾，但是因为已经形同就是废除了总统所有的职权了嘛，所以他等于是已经名存实亡的这样的一个总统角色哦。那这是不是就代表是某种程度的政变，或者是被软禁呢？还是说这个执政党跟尹锡悦现在黑白脸以拖待变呢？那我们看到了这个李在明啊，他就讲说，这执政党是在破坏宪政2次内乱哦。所以他们讲说，这个他举办记者会，然后谴责执政党就是国民力量党的党魁，还有这个国务总理哦，他们是不是力图要让尹锡悦是有序的下台？明明就应该是被弹劾下台，大家这个愤怒之火。那现在呢，你们的做法就是等于说这个拖字诀是再次破坏了宪政秩序的言论呢，是换汤不换药的2次内乱行为，而且预告呢，这个本周六，这个本月14号呢，共同民主党将会以国民的名义继续来弹劾尹锡悦，一定要让他就是这次要弹劾成功就对了啦。那再来我们看看，这个南韩的议长讲说，执政党无权代行总统职务啊。虽然说现在讲起来说啊，他废掉所有职务，难道现在变成你执政党只可以来决定吗？那这个好像是不是有一点公然违宪哦？只有弹劾才是终止尹锡悦唯一的途径哦。呼吁朝野会谈立即终止这个总统的履职。那我们另外看看，他们现在有个特别搜查本部已经成立了，他们对于尹锡悦成立了这个搜查本部。那这个本部长呢，就是朴智贤哦，他8日证实已经收到了多件对于尹锡悦涉及内乱罪的申告，那现在正在依照程序展开侦办，他已经是以嫌疑人身份来立案调查了。那现在这个年轻一代通通都上了街头哦，也看到一种新的方式，新的抗议方式。过去呢，他们这样子，就等于说要表达诉求的时候，通常是用蜡烛，但他们现在新世代啊，他们拿出来是这个 K-pop 的应援棒啊，因为很多去看演唱会的时候会拿各式各样不同偶像的应援棒。他们说这个烛火不灭哦，因为他们用这种灯光是不会就是不灭灯光，代表说他们的一个决心啊，所以也算是一个新的世代，彰显出来韩国年轻人叫 MZ 世代，是在1980到2000年之间的，他们叫做 MZ 世代，独树一格的文化特色跟集会方式。那这些参与者们，他们其实不顾寒冷的天气，挤满了国会前的大道，然后在那边喊着什么呢？喊着什么尹锡悦滚吧，然后一边讲着耶诞快乐，金建熙要受罚，耶诞快乐要解散国民力量党，耶诞快乐要马上进行弹劾哦。所以这次有这个35万人左右站在街头上面，是希望尹锡悦即刻下台的。那再来，我们看到了韩国的演艺圈也越来越多人站出来了，他们现在都来签署尹锡悦下台。那韩国媒体的报道讲说，参与者还包含了像是这个导演啊，这个奉俊昊啊，还有这个朴赞郁啊，以及演员哦文素利，以及我们看到还有全智贤啊，还有这个金高银，就是蛮多知名的。那为什么这次演艺圈会这么愤怒呢？其实大家如果回顾一下，当时他宣布戒严的第一时间是发函给韩国的3大娱乐公司，说即刻停止所有娱乐活动。
所以演艺人员是直接受到波及的，也难怪他们这次有那么大的一个反作用力，就是觉得说你这个人不下台不行，这是一个随时要爆炸的一个未爆弹啊。那我们看到了，还有民众他们用行动来表达，就是他们可能自己没有办法去参与，可能是距离比较远或者是要上班所以他们是用一种花钱应援的方式，也就是说他们透过预付在那个抗疫地区周遭的餐厅跟咖啡厅的一些费用希望他们可以无偿来提供给就免费提供给现场的与会者，因为他们可能没办法站上街头，但是愿意站上街头的人，他们要出他们的绵薄之力来表达他们跟这些与会者同在，所以看起来这一番怒火已经用各种形式来参与了。那另外我们看到了这个日本的石破茂呢，他说现在在高度关注这个事情的发展，但是呢他还是讲日韩之间保持密切合作的方式是不会改变的，他可能必须要先这么说，因为最亲日本的恐怕就是尹锡悦了。接下来如果是李在明的话，那可能就要跟日本算一下旧账了哟。那只有这个尹锡悦才会讲说，不能让日本为100年前的事情道歉呐。然后所以引发了很多韩国人的不满，但是这之后会不会生变，恐怕不是这个石破茂说的算哦。那再来，美日韩是不是等于同盟也出现了破口了？因为现在他虽然暂时逃过了弹劾，可是现在民意要求他下台的声浪还是非常的高涨。他等于已经是形式上面、实质上面已经是跛脚了。不论他是要撑到2027任期结束，或者是直接遭到停职现在都等于韩国已经步入了政局动荡期。再加上日本也是少数内阁明年1月份川普也要上任了，所以美日韩的政局都在变化，也牵动的东北亚的这个局势。那你看到了这个拜登也好。他讲这个先是这个石破茂成为了少数首相嘛，拜登也没有办法选连任然后尹锡悦现在也是跛脚了，所以日本也要开启首相跑马灯时代。然后呢，韩国这个现在短命的戒严令恐怕也让尹锡悦接下来也是难逃被查的命运。所以这3个人苦命3兄弟美日韩同盟恐怕接下来很快就要翻篇了，就要变成了川普的这种孤立主义重返白宫。那接下来这种多边合作还会继续吗？恐怕这是一个未知数那再来这个，我们看到现在整个欧亚亲美的下场，我们来替大家盘整一下。尹锡悦现在恐怕要下台岸田不选，然后后来现在换石破茂，民调也非常低，也有可能快要下台了。莫里森也是亲美的，也是在这个大选败了。然后纽西兰阿尔登也同样是下台。英国更是这样走马灯强生、特拉斯、苏纳克现在又换掉了，3个人全部都 out。所以就感觉好像跟拜登站在一起的同盟都一个一个拜拜啦。我们来问一下亮哥怎么看？这个尹锡悦就是不负责任不像我感冒怕传染疽癣就戴口罩。尹锡悦就是认为我的任期还到2027耶，你叫我现在就辞，所以不止他一个人，国民力量党根本就跟他共犯。我跟你讲，这个都叫政治诈术啦。说哎呀，他现在暂时这个我们就不准他有权利了。我跟你讲，只要不是宪法规定的都没用对，像阿扁当年他也承认他洗钱那也退出民进党对不起，宪法上他还是总统。对，所以所有的权利还是他在做。所以这种真的叫政治诈术了。说哎呀，这个我们政党会介入，到时候这个执政党主席会跟总理密切保持沟通，说话。你们2个沟通出来还不是决策对，没下台就是没下台，必须要总统盖章所以我这个显然就是缓兵之计啦，就是说尹锡悦你就躲个2-3个月啦，那暂时都不要露脸，那等韩国民众火气消了之后，那看会怎么样嘛，那这个当然就考验韩国的反对派了，因为尹锡悦现在的对他的执政表现否定的有80%，支持他的只有13%可是问题就是说，你12月11号第2次弹劾嘛，我估计也不会过了。那接下来难道就是各种社会运动吗？比如说现代汽车现在已经说他礼拜4、礼拜5要罢工。那全国总工会他之前就扬言了嘛，说罢工到尹锡悦下台为止。你真的做得到吗？那当然也有一些
投资机构的一些评估啦，说这样搞下去啊，那韩国明年 GDP 成长率大概只有1%。其实这些力量都是在跟尹锡悦说，你就好聚好散吧。对啊，我就是不要啊，他就是不要，因为我跟你讲啊，因为他执政还有这个到2027啊，还有3年啊。那韩国讲白了就是亲美反美，还有左跟右都非常的极端呐、就是我如果失去政权，我可能什么都没有了。分配资源怎么办？所以坦白说，那些国民力量党啊，他们当然会觉得我怎么可能把分配资源交给李在明？所以他们现在反过来打李在明嘛。说你自己有选举官司啊，搞不好你3审有罪啊，你连选总统的几率都没有啊。就这样在胡缠乱打了啊。那当然，这里面有没有美国的角色也令人怀疑了。因为美国当然乐见尹锡悦继续做啊，因为韩国很少有总统这么亲美的啦，而且还愿意对日本做让步。那你现在如果换成李在明，我的天啊，美国大概2号啊，因为李在明很明显就是对美国比较有意见嘛，那甚至还讲过一些话啦，比如说台海战争，韩国不要介入了，等等啊。对，那这个恐怕跟美国的布局也有不一致之处。所以我认为这跟人考验韩国的反对力量可以凝聚出多大的能量啊。但感觉川普好像也蛮讨厌尹锡悦，他说要去练小白球，他就说我不打，就有这种感觉。我们来问一下介老师。其实我觉得现在就是说，这个韩东勋哈，还有这个尹锡悦啊，他们这个目前的策略哈，我觉得被李在明看得蛮清楚的。基本上就以拖代变。对，因为现在就在拖这个所谓的国会的所谓的弹劾案的时间。也许挡不住，可能挡多久就挡多久啊！因为2月14号，麻烦12月10号马上又要再投一次。现在这个社会的氛围，它能挡多久啊？我想它就是挡多久。对，那好，这个挡不住以后啊，国会如果挡不住啊，那宪法法庭事实上还有120天，所以呢，现在就是以拖代变。那我想就是说，这里面又牵涉到李在明本身还有官司的问题。那如果李在明的官司如果说成案以后呢，那他也丧失了竞选总统的资格。所以呢，基本上我觉得现在就是说，从这个执政党尹锡悦他们的策略就是禁止不要让李在明有机会。因为李在明出来的话，大概就是他下任了，就是他会成功了，所以就是在能挡就挡。那这里面呢？也符合美国的利益，也符合美国的利益哈，因为美国的这个事实上，如果让李在明出来的话，他过去4年的下的功夫啊，就前功尽弃啊，前功尽弃。所以我觉得现在这个，我觉得尹锡悦他心里面有底啊，他觉得他这样做是符合美国的利益，所以呢，这个只要美国人基本上做他的后盾的话，我想他的政党也有底气，也就是说，这个韩东勋啊，他会觉得。我起码我有美国人做我的靠山，那这个整个他的政党也有底气，那就还可以作为还有一搏之可能啦。不过这个做法基本上我觉得从某种程度上会激怒韩国的社会，对，因为这个做法事实上从法律上来讲，真的我觉得基本上就是在破坏宪政，这个也是李在明的用语嘛，他们也是这样看成，而且呢，这是第2次内乱。他这个用的更进一步，那因为事实上的话，韩国总统的话，他没有人可以取代他的职权啊，他要不然就是辞职，要不然就是被弹劾下台，只有下台跟不下台，对，没有什么有序下台。对，有序是什么叫有序？你这个序是建立在什么法律基础上？定义序啊？是你这2个人，你今天这个韩东勋还有这个韩植洙嘛，是吧？他们那个就是说这个总理哈，他们2个人就是可以决定什么叫有序，什么不有序嘛。照宪法规定，你要不然就是犯案子下台，对，要不然你自己辞职，要不然就是被怎么样？你虽然你现在有总统免责权，可是我弹劾以后就没有免责权了。所以呢，只有这个决定，哪有说现在他可以不行使职权？我就说你不行使职权，你领什么？你领什么薪水啊？对啊，对不对？你坐在那边坐吃，你坐在那边坐，不是就是说什么事都不干，还有薪水？对呀，这个所以就变成我觉得这个东西在挑战韩国社会的
忍耐的底线啊。所以这两个是在不断的较劲当中。那我认为这个局面拖不了太久啦。我觉得这个尹锡悦也不要想得太高兴啊。他可能下一次真的笑不出来了，那代价会越来越大。对，还留职留薪比我们一般留职停薪更好。来问一下赖老师。他不能停薪哦，因为一直要给薪水，他要捐出来。可以哦，好，赖老师。上一次那个朴槿惠要被弹劾的时候我们有到现场去做这个连线那时候感受到这个韩国国民在冰天雪地站在这个光武门吧就是他们的金瓦台前面光化门一整片，他们那种愤怒，然后真的很冷，我们直播了2-3个小时，手都冻了那必须用暖包呢，不断的在取暖。然后，但是韩国人的那种坚定、那种抗议，而且一定要弹劾下来的那种决心，那最终那时候的判断，我们也请问了当地的很多的民众，那最后我们看到，弹劾会成功，因为国民的意志太强烈了，所以朴槿惠被弹劾成功，他的政党就选输了嘛，因为在改选的时候，他的政党所推出来的候选人就选不上了，国民力量党就是因为这个教训。就是说，如果尹锡悦被弹劾成功，国民力量党，那他在推出来的候选人，即使韩东勋，他也可能选不上。那在这样的情形下，他在国会又是一个少数党，他只有108席，然后共同民主党有175席，所以他等于是彻底的在野党。为了不想当彻底的在野党，就违法乱政，把国家的公共权力作为私相授受。说我们2个人就这样子谈好了，就这样定了这个尹锡悦你依序下台绝对不能干到任期满，任期满还有2年，还有2年半嘛，到2027年的5月嘛。那我如果在2027年5月的前一天让你下台呢？就是2027年5月选完了以后让你下台呢？那这个实在是太过分了嘛。当然韩国人也不是那么笨不会被你耍得完。所以韩国人你看他们为什么都要站出来，不但政党要站出来，大学生要站出来，然后他们的演艺工会要站出来，他们现在全国总工会也要罢工了，像现代集团已经开始罢工了嘛，他们也都要站出来。站出来就的目的在哪里？就是用国民的力量压迫的你美国，最后美国不敢再硬挺了，因为一般来讲大家估计国民力量党会这样子颠三倒四翻来覆去。你看国民力量党在第一时间他是投下这个反对戒严的，第二时间改为不支持弹劾，第三时间坎贝尔讲完了以后支持弹劾，接着又说不支持弹劾。这代表什么？代表就是美国很有可能在演两面的。就是表面上这是不合法的，不合法就是违宪嘛。但私底下说不要下台，因为如果这个李在明上的话，那我们美国的利益、民主党的利益损失更大了。所以就是这样子，好了，大家都唱双簧。接着你看美国人就不再讲话了，到今天为止不讲话了。为什么说不再弹劾，而且让尹锡悦违法的？因为他没有任何法律依据，所以可以总统的职权可以被一个政党所架空冻结。这个全世界没有这种法律的，没有这种法律，美国竟然不吭一声。对，坎贝尔没有再出来说这第二次的违法乱政，没有了。为什么？所以我们高度怀疑跟美国有关。然后他就变成美国是他的坚强后盾的情形下的时候，现在要依靠的是谁？依靠人民的力量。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马上回来。